新的神，新的事将要成就，新的恩典，新的盼望。我们要唱新歌，充满神的荣耀。笑话让大家轻松一下。王先生清明节去扫墓了，他烧的纸钱，越来越感慨说：“哇，现在的纸钱做的跟真的一样。”内心还有一股莫名的悲哀。没有多久，太太打电话来了，太太跟他说：“你不是去扫墓？”他是的，那怎么桌上的纸钱没有带去呢？还有，我今天刚领了6万块现钞，怎么不见了呢？王先生马上站在坟墓旁边哭晕了好几次。旁边的人经过说：“真是孝子啊！很少看到有人清明节哭的这样凄惨。”今天要先让上帝的意识，我是有价值的，我是可爱的，我是被接纳的，我是被饶恕的，我是有能力的，我是蒙受主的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并不是缺乏。神都帮助我们了，神帮助我们了。我靠着那加给力量的，凡事都再次认真的说：我是有价值的，我是可爱的，我是被接纳的，我是被饶恕的，我是有能力的，我是蒙受祝福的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并不是缺乏。神都帮助我们，神力量我们了。我靠着那加给力量的，凡事的做。耶上的应许令到每一个凭着信心相信他应许的人身上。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，上帝对你人生的规划远超过你的梦想。我们都有梦想，我们都有渴望，我们都有计划。我们很多人来到美国这个地方，为了享受这边的环境、教育环境，把孩子带来。我们都有我们的规划，但是你要知道，上帝对你的规划，上帝对你的梦想，远超过你对你自己的梦想。你的梦想永远不会超过上帝给你的梦想。你也许想说，我来美国就能孩子平安的长大，在这边受教育，就是一个普通的大学就好，那是你的梦想。那神对你的梦想远远超过这个。上帝的梦想是你的孩子不仅在这个地方平安的成长、健康的成长，还要在这个地方受好的教育，进入好的大学，以后成为有影响力的人。那是上帝对你的梦想跟规划。也许你现在有疾病，你心想就能够平安的没有病痛就好，就能撑过今年就好，就这个病痛能跟我和平相处就好。那是你的梦想，你的规划，但上帝对你的梦想却是不一样。上帝渴望你不仅胜过这个疾病，并且健康的走出来，并且感受到前所未有的活力，那是上帝对你的计划。也许你想说，我只要一点点的事业就好，我在美国领个薪水，有一份工作，我们一家平安的度过在美国的日子就好了。那是你的规划，但上帝的规划远远一定会超过你的规划。上帝渴望你不仅有好的工作，还渴望你收入更高，还渴望你的职位越来越提升。那是上帝对你的梦想。上帝要大大的扩张你的梦想，因为上帝是得胜有余的神，上帝是超过丰盛有余的神。不仅我们富足，还要满溢出来的神。你要除去对上帝的限制。经常我们认为，上帝你这样给我就已经很好了。我现在的情况我已经很满意了。是的，你很满意，但是上帝还不满意。上帝对你的梦想远远超过你认为你自己认为已经很合适的。你不要满足于目前的情况。有时候我们很容易自满，感恩那很好，但是你要知道，上帝的计划不仅仅如此而已。所以你要除去对上帝的限制，不要仅仅活在平庸当中而已。我们有规划很好，我们有梦想很好，但是你要知道，你的梦想永远不会超过上帝的梦想的。圣经里面讲到说，神能够照着应许在我们心里的大能大力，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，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。这里有一个应许是，神一定会照着应许在我们心里面的大能大力，意思是我们的信心，那会成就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。上帝已经应许，他一定要成就超过我们所求所想。但是你要做一个动作，你要有所求，你要有所想。你对你的人生要有梦想的。很多人没有梦想，你如果没有梦想，上帝很难成就超过你所梦想的。0乘以1亿还是0，你就要0.1乘以1亿，就很多出来了。你懂我意思吗？你要有梦想。很多人没有梦想，或是有一些人已经满足于现况了，不再有更高的期待或更大的梦想了。很可惜，只要你没有求，没有想，
没有梦想，上帝就不能成就超过你所求所想的。所以你一定要有梦想，你一定要有期待，你不要只是期待活在平庸当中而已，你不要只是看到别人高升，别人活得丰盛，别人成为得胜的人而已。你也可以成就。你一定要有梦想，有梦想的人，神才可以彰显他的大能。梦想就好像一个种子一样，你如果没有种子撒下去，不可能开花结果的。你要有种子，你要有梦想，你要成为这样的人。好几年前有一位姐妹，一对夫妇，他们来到美国，他们带着孩子来到这个地方，因为没有很高的教育文凭，他也没有很好的背景，也没有什么人脉，也没有什么很好的经济能力，他们夫妇2个人就打工，太太在餐厅里面当服务生，先生在一个仓库里面当管理员，他们已经很满足了。他们心想，我们能够在美国这样安定的住下来，我们的2个孩子进入了学校，我们已经很满意了。他们很感恩，他们很享受那时候的生活，虽然很苦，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他们已经非常的满足于现况了。一个问题是，孩子慢慢长大了，孩子快要进入大学了。大学的学费非常非常的贵，即使现在你进入公立的大学，你即使是美国的公民，或是美国有绿卡身份、美国的居民，你1年孩子学费加上生活费，一定要超过3万块钱的。2个孩子很快要进入大学了，即使进入很好的公立的大学，他们1年也要负担6万块钱，而且这6万块钱的学费是在你扣税之前，不是说这6万块钱不是可以扣税的。他们2个收入都不到6万块钱，如何能够负担起6万块钱的学费？所以在初中、高中的时候，2个父母就经常会担心、会害怕，甚至跟他的儿女讲，到社区大学去好了。社区大学比较便宜，如果你真的进入好的大学、公立大学，我们实在是没有办法供应，不然的话，你们就去贷款好了，或是去申请奖学金等等。他们2个活在担心当中，看到儿女不断的成长，看到他们成绩也很好，老师告诉他们夫妇说，你孩子进入 UCLA， 进入好的大学，公立大学应该没有问题。但是每一次听到这个，他们2个会想，学费怎么办？怎么能够负担得起？我们如何能够存到这样的钱？他们就打退堂鼓了，经常鼓励他孩子说，你先进社区大学好，比较便宜，有机会的话，我们申请得到奖学金，我们再进入一般的好的大学等等。后来他听到，如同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信息，那是他的梦想，孩子在这个地方成长，进入社区大学，我们一家有固定的生活就很好。但是他没有想到，上帝对他们的计划，上帝对他们的梦想，远超过他们对自己的梦想。他们说，我孩子只要能够进入社区大学就好。上帝说，不，你的孩子可以进入好的公立大学。不仅这样，我给你梦想是，你孩子可以申请到全额的奖学金。那是上帝对他们的梦想。他没有意识到，后来他们听到，如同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，上帝会有计划，上帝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，上帝可以开别人不能开的道路。我们日子如何，力量就如何。我们只要凭着信心相信，没有任何黑暗势力，没有任何环境可以阻挡上帝释放他的恩惠的。上帝将释放他的恩典，上帝将释放他的怜悯，把我们推进我们的命定。他们开始有大一点的梦想，他们开始期待他们孩子可以进入好的公立大学，并且可以申请到奖学金。长话短说，2个孩子高中毕业之后，真的申请到非常好的加州大学，并且2个都得到全额的奖学金。那是上帝给他们的梦想，那是上帝成就的。因着他们的信心，上帝的梦想就成就了。你要有所梦想，你要有所相信，上帝就能够成就超过你所求所想的。在整个过程当中，也许会碰到困难，也许会碰到挫折。在整个过程当中，也许不是每一件事情都顺利的。这对夫妇的孩子很乖，很会读书，他进入了好的大学。我也碰到有一些父母辛辛苦苦的从亚洲把孩子带到美国来，没有想到因为语言的问题，没有想到因为环境适应的问题，孩子不仅没有好好的读书，甚至在学校成为所谓的坏的孩子，不愿意读书、逃学等等，甚至做了一些让父母非常头痛的事情。但是我可以肯定的告诉大家，
即使碰到困难，即使你辛辛苦苦的带孩子来到美国这个地方，即使他们在过程当中让你失望了，但是这不代表上帝对他们失望。即使你眼前看来似乎你们来美国的美国梦好像快要破碎了，特别是你们对孩子的美国梦似乎不可能达成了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你认为梦想破碎，上帝没有说你的梦想破碎。你的梦想很小，但是上帝对你的梦想却是更大。上帝在你的儿女身上有奇妙的计划。我碰到很多孩子上头痛的新移民，后来因着信靠上帝，上帝的梦想真的实现在他们儿女的身上。重点是你的信心，你有没有这样的相信？圣经里面有一个故事，一个天生瞎眼的人，有人带他到耶稣的面前，耶稣当时行了很多神迹。当时耶稣正在旷野里面用5饼2鱼喂饱了成千上万的人。一个天生瞎眼的人被带到耶稣的面前，耶稣就吐了口水，然后抹在他的眼睛上面。圣经里面描述，在马可福音里面描述说，耶稣问他说：“你看见什么？”那个人就抬头一看说：“我看见人了，他们好像树木，而且行走着。”他说：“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人好像树木，并且在行走。意思是我看到了，我很感恩，我很庆幸，我一辈子从来没有看过光，没有看过人影。现在我看得到了，但是不是很清楚。人好像树木一样在走动，好像还没有对焦。”耶稣接着问他一句话说耶稣随后又按手在他的身上，跟他说：“你现在看得怎么样？”耶稣再一次触摸他的眼睛，这次他说：“我看得很清楚了。”他的眼睛就复原了，样样都看得非常的清楚。那圣经里面所描述的，耶稣再一次触摸他的眼睛。第一次耶稣触摸他眼睛的时候，他还没有完全的得到痊愈，他没有样样事情都看得很清楚，他还没有聚焦，他还没有看得很清楚。第二次耶稣再次的触摸的时候，他就视力就恢复了，而且看得非常非常的清楚。我相信上帝透过耶稣在告诉我们一个属灵的原则：有时候在梦想成真、在应许实现之前，有时候我们会碰到困难，有时候我们会有怀疑，有时候梦想只有一半的时候，好消息是上帝不会只成就一半而已。上帝如果要让你的梦想成真，他会让你完全的成真，他不会只做一半而已。经常在过程当中，我们心想：是的，我生病那么久，这些已经不痛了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但上帝的心意是让你完全的得到一次完全的没有痛。也许你负债累累，你心想：我只要能够还清负债就好，那是你的梦想。那上帝对你的梦想是，不仅你还清负债，还可以有钱可以借给别人，那是上帝对你的梦想。我相信人生的时刻，有一些人，也许你祷告，你祈求了，你梦想了，似乎看到一点上帝的恩惠、上帝的祝福，但很可惜的，好像没有完全，好像一点点而已。我们会学着说：就这样就可以了，已经不错了。上帝愿意将一点点恩惠给我，已经很满足了。如同这个瞎子一样，能看到已经不错了，至少比以前好。那是我们的想法，但上帝的想法不是这样的。上帝说：我要让你完完全全的能够看得到，要让你完完全全的实现你的梦想，我要完完全全的祝福你。我不仅要让你成为得胜，而且得胜有余。我不仅要让你有福杯，并且有福杯满溢，那是上帝的心意。所以你要有这样的期待，上帝给你的梦想远远超过你的梦想。重点是你有没有梦想，不要没有梦想，不要做一个没有梦想的人。我记得1996年，当我跟我太太来到美国的时候，我是台湾的医生。那时候在台湾医生其实可以在台湾过得很好。那时候台湾的医生所赚的钱应该比美国的医生还多的。那时候我们到美国来，我很喜欢美国的环境，因为美国的环境很自由，空间很大。我喜欢，因为我乡下长大，我喜欢乡下那种土的味道以及那宽阔的感觉。在台北市，哇，非常嘈杂，人多车多，我不喜欢台北的环境。而且台湾的环境非常的竞争，即使在医生跟医生中间非常的竞争，你一不小心就被踩在底下，每个人努力的往上爬，甚至打击别人。我的个性又不喜欢跟人家计较或跟人家竞争，所以我到美国来，我很喜欢。可惜那时候1985年、86年的时候，人们告诉我说，不要在美国梦想要当医生。
美国已经脱离越战之后缺少医生的那个年代了。现在外国的医生来到美国，美国人不接纳的，他们不会给你绿卡，他们不会让你当住院医师、当实习医生、成为医生的。所以那时候我们几乎绝望，我们想说来美国还能做什么？那时候的留学生最常做的就是开汽车旅馆。现在大概也很少人开汽车旅馆。在1980年代，从海外留学到美国的华人，即使博士、硕士毕业之后，如果没有找到好的工作，就是开汽车旅馆。然后很多夫妇就开着汽车旅馆，这样可以一个月赚了好几千块，在当时2、3千块钱这样过日子。那时候我记得我还跟我太太讲说，哎，我好喜欢美国的环境，我放弃在台湾当医生的那个角色了，我们就住在美国好了。我们心想在美国能做什么？我跟他说这样的，如果能开个 motel 就可以了，一个月2、3千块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平安的过一生就可以。那是我的梦想，我没有想到上帝对我的梦想却不是这样子。我这样规划我的人生，但上帝对我的人生的规划却完全不一样。后来经过一个非常偶然的机会，我们同班同学，那时候我在读硕士的时候，我们同班一个菲律宾来的医生，突然间读了半年之后就不见了。我们那个硕士是要1年半，半年之后就不见了，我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。有一天，我到学校旁边的一个路上面去影印东西，那时候没有影印机啊，那时候我们家里也没有什么可以用 copy machine，没有，那时候影印都是要到一个商店去，里面有个很大的影印机来影印。我现在影印的时候，我碰到这个女孩子，我说：“哎，你怎么读一下就不见？”她说：“李医师，你知道我来不是要读这个硕士，我是要进入美国的医院当医生的。”我说：“不是现在没有机会了吗？”她说：“还是有机会，我现在已经在芝加哥某某医院当住院医师的实习医生了。”哇，那时候眺望我的梦想，我本来已经放弃了，人们都告诉我不可能了，没有机会了。我甚至准备开个 motel， 就在这个地方生几个孩子，就平安的度过日子了。没有想到碰到这一位我的同学，再次我的梦想被眺望了。我开始告诉自己可以的，他可以，为什么我不可以？他可以进入这边的医院成为住院医师、实习生，为什么我不可以？所以那时候我就买了一本书，一本书里面是记载着美国所有几千家医院里面的每一科，从小儿科、内科、外科、病理科、耳鼻喉科各科的每一科的住址跟他主任的名字。我开始就写了好几千封信。那时候没有像现在这样可以电脑打字那么快，他是用打字机打了，然后一直 copy。然后那时候也没有说信封可以这样很快打字的，这样噗出来，没有，一个打字。我们2个打了1000多封信，然后寄到全美各州各个医院去，包括阿拉斯加我也寄过去了，包括什么佛罗里达我也寄过去了。黑人越多的地方，我寄的越多，因为他们说只有黑人多的地方才可能我们这亚洲人进去当医师的。我寄了几千封出去，我只需要一家医院收我就好。果然没有多久，有一家医院从纽约打电话给我，李医师，我们本来3月的时候已经决定谁要当住院医师、实习医生了，但是刚好有一个人不能来，我没有收到你的信，你能不能过来？我马上飞过去，6月底的时候7月1号就开始上班了，我就进入了美国的医院的体系，我就可以成为这边的医生了。那时候要不是我的梦想又开始了，那时候要不是我的心被眺望了，我一点点所求所想，上帝也不会成就超过我一切所求所想。你要眺望自己的心。也许你的环境，如同我们李明姐妹所分享了，她被关进监狱，我听到监狱就害怕，被关进监狱里面，她钱被骗了，她经历了婚姻的失败，但是她认识了神，她内心开始又有梦想，又有盼望，一点点的梦想，上帝就能够成就超过我们所求所想。你要有梦想，你要知道，即使再大的梦想，都不会超过上帝对你的梦想。上帝必定成就超过你所求所想。也许你渴望有一个孩子，但是上帝计划是，也许你半打一打的孩子也不一定。不要只限于这样来。也许你现在单身啊，我已经进入这个年龄了，好久没有约会了，就一个男士就好了，只要是男的就可以了。你不要这么小的梦想，要梦想更大，要梦想一个英俊潇洒像牧师这样男士出现在你的生命当中，并且比以前你所交过的所有男朋友都更好。
更有条件，你有这样的梦想，我相信那也是上帝对你的梦想。我们要成为这样的人，要梦想的人，对自己的人生有规划，对你的儿女也要有梦想，对你的家庭也要有梦想。一点点的梦想，就好像一个种子一样，可以让上帝在当中工作，让上帝在当中撒下肥料，照下阳光，浇水，让你的梦想成真。即使过程当中有碰到困难，有碰到挫折，如同瞎子一样，上帝会再次的按手。你跟上帝说：“上帝啊，是的，你已经让我们的收入高一点点了，但是还没有达到我的梦想。”上帝说：“只是等待我再次的伸手。”上帝说：“你只要继续的期待，继续的相信，继续的做你该做的事情，尊崇人，敬拜神，好好的善待别人。”上帝说：“当我再次出手的时候，我就释放我的恩惠进入你生命当中。再次出手的时候，你的人生就会不一样。”我们要有这样的心态。好几年前，我听到一个故事，大家都看过一个电影，叫做《紫色姐妹花》，英文叫做《Purple Color》，是一个非常出名的小说，后来被史蒂芬史皮伯那是金像奖的导演，在1988年、87年拍成电影，叫做《The Purple Color》，中文翻作是《紫色姐妹花》，里面描述一对姐妹如何从小就受虐待，甚至被她的继父娶为太太，14岁的时候生一个孩子，或者生了另外一个孩子，之中很多的痛苦，很多的内心的挣扎等等。后来史蒂芬·史皮伯决定把它拍成电影。在要拍成电影的过程当中，他们寻找演员。这时候，在当时1980几年，有一个在巴提摩一个记者，经常在播报新闻的记者，这个人叫 Oprah Winfrey， 也许你都听过，中文叫做奥普拉·温弗拉等等这个女孩子看到消息说这个电影要被拍成，这个小说要被拍成电影，她告诉自己，我一定要成为里面一个角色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故事跟我的故事太像。这个目前被选为全球最有影响力的女人之一的这个 Oprah， 也许你看过她的秀，她全球最有影响力的女人之一，她是一个非常虔诚的基督徒。因为她的遭遇跟这个故事里面的女主角非常像，她告诉自己，上帝给她感动说，你要成为这个角色里面的一份子。尽管是做幕后的工作，或者只是在里面当一个小小的配角，出现几秒钟，他都告诉自己，我一定要成为这个角色的这个电影里面的一个角色。他打电话给这个电影公司说，我有同样的遭遇。我现在虽然是一个新闻播报者，没有人认识我，但是我相信给我一个角色，我可以把它演得很逼真的，因为这是我亲身的经历。他终于去面谈，去试镜了。试镜之后，好久都没有消息。那时候也没有 email， 那时候也没有像现在的通信系统那么方便。他每天只是等待有没有电话或者信来跟他说你被录取了。等了好久都没有消息，他非常的失望，他非常的难过。当然仍然有这样的梦想，我要成为这个电影里面的某个角色。他没有放弃，他心想，我之所以没有被录取，是因为我太胖了。因为女主角是瘦瘦的，所以他就参加一个减肥中心，到一个农场去，要住1-2个月。他希望能够瘦50磅，希望把瘦了之后的照片寄给史蒂芬·史皮伯，希望能够被录取成为这样的角色。没有想到，他去了2周之后，有一天他在跑步的时候，上帝跟他讲一句话，上帝跟他讲说 ：“Let go, let God。”上帝跟他讲说，我知道你很渴望演这个电影里面的一个角色，但是你紧紧抓得太紧了。你因为这个角色还没有着落，你睡不着，你吃不饱，你每天抱怨，你每天过得很辛苦。上帝跟他讲说，你就交给我吧，我对你有梦想，我对你有计划了，你不要再用自己的能力想争取到这样的角色。有一天，他在那个减肥中心在跑步的时候，突然有一首诗歌进入他的脑中了，这诗歌叫做 "I will let go"，
I will let go, I will let go。我要释放，我要把它交给神，我要把它交给神。他就这样唱着，他感受到上帝跟他说话说：“你就把它放手交给我，我会完成我在你一生中计划的。我对你的梦想远超过你的梦想。”从那天开始，他就不再沮丧，就不再担心，就不再每天看是不是有消息来。很奇妙的，过了2天之后，竟然接到史蒂芬·史蒂伯打他电话，他说：“我听说你在减肥中心试着要减肥。”他说：“是的，我希望能得到这个角色。”他说：“你不用再减肥了，你如果再减，我们就不用录用你了。我们有一个角色是女配角，最好的女配角，由你来担当，你这样的身材最适合。”哇，他听得非常高兴，马上离开了那个减肥农场，然后回去担演那个角色。他担演女主角的妹妹。他在1988年的时候得到这个电影里面奥斯卡的最佳女配角，他得到这个奖项。这是他这一辈子第一次演电影就得到奥斯卡最佳女配角。上帝给他的梦想，上帝所成就的，远超过他所求所想的。你要有梦想，你要有所计划。你说牧师，我的计划好像跟不上变化。有人说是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变化赶不上太太一句话。我的计划也许不符合上帝的要求，我的计划也许不是上帝的计划，但是圣经里有一句话这样很好，我觉得我们都应该记住这句话：人心筹算自己的道路，唯耶和华指引他的脚步。你要先筹划，那上帝就会指引你。如果你筹划的不对，上帝会改变你的方向。该关的门，神会为你关；该开的门，神会为你开。你要有这样的信心，要有所计划，然后期待神来调整你的计划。不要成为一个没有计划的人，不要成为一个没有梦想的人，很可惜。即使你目前的处境不是你所梦想的处境，你要在你目前的位置上面尽心竭力的工作。我看到很多人很想成为老大，但是他们没有做好老二的角色。他们在做老二的时候，每天只想说我如何成为老大，把老大拉下来，我才可以成为老大。他没有用对的心态把老二的角色做好，以及他永远做不到老大。我告诉你一个原则，不仅是属灵的原则，也是我们在世上工作的原则。要成为老大之前，你一定要做好老二的角色。你不要老是每天梦想着我要成为老板、总经理、经理，没有把你这个经理或职业的位置做好。当你把你的位置做好的时候，上帝时候到了，就会提升你成为老大。不要老是用讲尽各种方法试着把老大拉下来。你一用你自己的方法拉老大，老大也不下来。等到你死，他都还不会死的，你知道吗？你要做好你老二的角色。在这个世界上有一个老二与哲学，你有没有听过老二哲学？我觉得非常符合圣经的原则，就是你不管在哪个工作岗位上面，哪个位置上面，就尽心竭力的工作。很多人说牧师你现在当老大，你知道我当过多少年的老二吗？我还没有当牧师之前，我当过多少的配角在教会里面吗？你要好好的珍惜你现在的位置，努力的工作，不要在乎别人怎么看你，不要在乎你的位置多大多小，就要尽心竭力的做。时候到了，上帝会提升你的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你要有梦想。而且上帝对你的梦想远超过你的规划，好好的做你自己，尽心竭力的遵从神，善待别人，在你所在的岗位上面好好努力，好好的遵从神，好好的善待别人，好好的尽心竭力的做事。时候到了，上帝会提醒你。我相信当你有这样对的态度的时候，你的人生会不一样。你不仅可以活出美好，你可以活得美好。有一天，你可以跟我一样说，人生原来是可以如此美好的。愿神祝我们每一个人，好，你起立好不好？我宣告，在我里面你
属这世界，我高举耶稣的名。我宣告在我里面有，我是有能大有能力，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，我要看着你。基督里，在你里面满有平安，生命泉源就在耶稣基督里，有主在我里面活着。我宣告在我里面的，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。我不属这世界，我高举耶稣的名。我宣告在我里面有，我是拥有满有能力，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，我要看着你。有主在我里面，没有惧怕能战胜仇敌。有主在我里面，没有惧怕还得胜有余。有主在我里面，没有惧怕能战胜仇敌。有主在我里面，没有惧怕还得胜有余。在我里面的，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。我不属这世界，我高举耶稣的名。我宣告在我里面有，我是拥有满有能力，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，我永远